深，女生，女生。女生。女生。那你请问大家老早大家平安。还有一点仔时间，来听的诗歌，第一首是林志圣诗176首。上面这是在咱这块来念。Thank you.
领袖会演习信息434首。434首。咱爱唱较有气力咧吼，啊，毋过则有几个疼，搁有爱吼，可能第20个所在。我无要大声疼世间，吼疼，则来传你的疼。第3句吼，第3句。无爱年老软弱的时，无爱哦，吼，都是第20个所在有3个，吼，有3个哦，吼，啊，搁有倒位，好，来这第20搁唱一摆好无？第20唱一摆。可能时间到这个所在，咱礼拜先做行再去敬拜。大家平安。礼拜即要开始，袂上页。礼拜开始的进程，请大家把手机啊先关机，或是标做无声。咱即个画面是有一个所谓数位周报，大家嘛会当用手机啊拍开迄个相机，然后扫迄个 QR code， 咱的手稿即摆有数位版的，我以后嘛无一定爱摕这款的纸本的。好，即摆安静心1分钟，咱礼拜开始。
咱请事情走吧。选调，也互我是我的牧者，我无欠亏。这是咱来用信息来学习咱的上帝。信息173首，173首，上帝即时临在，请大家起立。这是咱幼儿兄弟用使徒圣经来做咱的信仰的告白。
谢谢。这是咱的领受上帝的话，迄英文第19篇，若是诗篇的第95篇。哦，我来起大家来应。来啊，咱就耶和华唱歌。咱就到伊的面前感谢伊。因为耶和华是大的上帝。地深的所在，伫伊的手中；幽海属伫伊，是伊创造的。来啊，咱就鞠躬敬拜，因为伊是咱的上帝。今仔日恁若听伊的声，这是咱按下来祈祷。阮全力来拜上帝，你掌管一切你手所做的，连领阮的心，看顾阮的需要，伫阮的生活中无一项毋是你所备办的。求你时常来提醒阮，爱保守一颗常常祈祷感谢的心。你所备办互咱的产业，互阮的生活无欠过。但阮嘛爱用一个服侍的心，知影这个产业是你交互咱管理的，互咱使用的，是把这个产业当作是一个瓦库。咱爱明白，主你才是咱的瓦库。嘛，互阮知影，爱好好爱安怎来使用这个产业，互5000个搁趁5000，2000个搁趁5000。总是干那1000，咱就嘛爱去趁1000转来。互阮负责这款的心，有这个望，甲这个备办，甲准备咱的心。互教会的产业嘛是安尼来加添。即摆咱的教会搁在整修，有真侪代志还未完全。求主继续来带领，甲备办，互咱的建筑会当愈来愈符合你所定的模样。好好啊，咱嘛要好好啊去用你所交互咱的产业，你所交互咱的油，咱就全心全力的养饲。作为一个门徒，咱就谦卑顺服的学习你的模样，搁爱去培养出另外一个门徒来。你救赎的福音，咱就为心热切的去传播，为着是要得到你荣耀的显现。以上的祈祷是求主来引带甲带领，有不足的所在，咱就用主咱教示咱的祈祷文来祈祷。我天的上帝，愿你的荣耀，你的旨意行，对你心主的命，我的心里面的好爱，下面我的国，祈求我的下面我的人，你传我的气，对我的人也快，你能够管理天更如其所来来不及。圣经，今仔日的经节是约书亚记第30章第1节到第7节。我来读，大家来看。约书亚许伤济年老，耶和华对伊讲：你许伤济年老，应该厝的地也有剩真多，所剩的地就是非利士人的全境，甲基述人的全地。对埃及头前的西夏到5百，到以国伦的境界。就算是加拿大人的地，非利士人有5个首领就是加萨人、阿什图人、阿什基伦人、加特人、以国伦人，阁有南方的阿美人。加拿大人的全地，西顿人的米亚拉到阿顿，直到阿摩利人的交界，阁有加巴利人的地，甲日出。
更软的伫篱笆路到天门山脚的巴黎家庭到蛤蟆的路口，徛起山地拢总的百姓到篱笆路到密苏里福马因西顿的证人，我要伫以色列人的面前赶伊出去。你通照我所命你的，分遐个地，互以色列人做业。当你就将即个地分互到支派，甲马拿西半支派做业。这是咱新歌边要用水的歌声来学到上帝。咱唱新歌边。感谢圣歌对用遮水的声，献上美好的祭。这是咱来讲道的题目是：你要得到上帝要互你的产业无？
咱请伊牧师。弟兄妹，大家平安。感谢主会当互咱伫主日三到主日伫上帝殿里来敬拜而主。感谢主会当互咱有遮尔舒适的所在。嘛感谢主透过咱的教会在进步的过程中间，我相信有侪当然需要来调整甲改变。更较重要的是，咱要安怎样来宣扬上帝国的福音。正经在要过一段落。差不多8月份、8月底咱1楼的礼拜堂就要完成。最近在让迄个大门门面很重要，大门在做选真侪间在做窗仔门的公司，而且同工讨论，一直讨论每礼拜拢讨论要安怎样来计划，所以求主来保守即马咱若有。咱看一个这涂骹的所在，地砖拢在涂这个礼拜堂的讲台顶悬然后会当看到比这较悬比咱即马这个3楼的礼拜堂较悬所以整个空间佫变较宽咱迄表甲弄开嘛今日迄个地动也是啥结构会害去，所以咱佫加强用迄个钢。模字形，所以真坚固前几天4月份是地动我就走来看安尼看真欢乐会安尼车去到底无人拢用好势真好所以感谢主会当互咱真安心来做礼拜。虽讲咱知影，咱还未达到迄个建堂听讲三甲教会建堂已经超过2亿三甲教会嘛是一间真历史真久的教会。我好捌伫遐做新下新过所以知影因即马在建堂的困难，所以感谢上帝因嘛是真拍拼无咧要甲整个礼拜堂去好，所以嘛感谢上帝互咱会当有遮尔好、遮尔舒适的环境伫遮来敬拜上帝和主恁去即马应该有够恁即个环境咱共同来维护。礼拜散了后，咱的珠宝爱扎落去，扎落去，唔通留物件而且袂当啉饮料，食物件，这拢咱爱共同来维护，共同来维护遮尔水的环境，共同来维护。1楼完成的时阵，咱相反要做一个感恩礼拜。无说讲遮尔多，就是为着咱来看，这嘛是咱的产业，上帝所赏赐互咱的产业。咱台北中会总共有去年啦去年101间教会，台北中会，台北中101间101间，咱嘛是属于台北中会内面。无拍算，去年年底关2间起来，教会其实无关起来，但是为虾米会关起来？有真大的问题，迄2间教会出真大的问题，所以中会这个决定讲，就要甲关起来。101间关2间，剩99间。台北中会牧师较歹势这顶礼拜2礼拜无伫咱的教会，因为咱的台北中会牧师即马欠差不多有20间教会无牧师。20间教会无牧师，所以咱的这个中会就一直看咧指派比如讲，我即马嘛是文化教会小会院长，咱的教会小会院长嘛爱去主持伊的圣礼典、圣餐、洗礼等等好。所以我前2礼拜无伫咱的教会，因为中会知影讲咱的教会有2位牧师，所以感谢主互咱的教会虽讲。无像真大间教会，
哦，即、个像双连教会也好，也是讲其他的大场顶教会，哦，遮尔啊大间，伊嘛是拢有两位牧师，总是咱看到人口的需要，人口的发展性，啊，所以咱就聘请两位牧师来甲中间，做伙伫遮来做团队的侍奉。啊，伫团队侍奉的过程中间，咱知影牧师伫遮差不多今年搁1个月7月1号满12年啊来甲咱的教会侍奉满12年，倒牧师满1年较济一点。所以两位牧师伫教会内面咧侍奉，我相信兄弟姊妹拢会当真清楚知影，两位牧师咧做代志的方法方式，拢无啥共款。这是一定的，阮的就是安尼。所以牧师的团队要推动一个事工，其实推动出去了后，我相信嘛有真侪无共款的声音。遮个牧师拢知影，拢清楚，所以牧师团也是讲咱的小会一定会做真侪无共款的调整，这是咱的优势真好的所在。所以当然兄弟姊妹，恁若有任何的意见，拢会当甲牧师讲，伫遮甲牧师讲嘛拢无问题。牧师会发落落去咱的小会来讨论，伫遐咱做真侪无共款的协调。我相信这是良性的啦，良性的。所以真重要的是今仔日即个咱讲传福音的时代啦真毋茫讲咱兄弟姊妹，咱会当做阵拍拼共同来宣扬上帝国的福音，透过各种的方法，即马有信歌队会当献诗的差不多有2个宗派头一个就是咱长老宗，再来一个可能是浸信会，我有一遍去参加我的校长的丧礼丧礼，我去迄个怀恩堂伊嘛是迄个诗班出来献诗，像共款甲咱共款的，所以咱用无共款的方式来敬拜上帝伫即个过程中间，咱领受无共款的上帝对上帝顶面来的声音，帮助咱来思考。但是咱共同的目标，咱真清楚。所以今仔日透过这段的经文，你要得到上帝赏赐互你的产业嘛？应该后面搁有一个问号。咱兄弟姊妹，咱做阵来分享要得到上帝所赏赐的产业，透过约书亚记13章第1节到第7节的所在，咱等一下会将这个经文好好了解一下。要开始之前，请咱参加阿头的礼拜。听阮的主，感谢你的恩典，感谢主，你听阮，你眷顾阮每一位兄弟姊妹，互阮伫阮的生活内面有无相款的产业。主啊，阮献上阮的感谢，嘛要回应你的听，嘛要实践你的命令，普天下来宣扬上帝国的福音。这是阮终极的目标，甲望。伫即个过程中间，阮需要透过无相款的训练，阮需要透过无相款的锻炼，阮需要有合一的心。感谢这个上帝，互阮南口基督长老教会伫今年已经进入第68年久的时间。主啊，阮搁2年了后要进入70年的时间。说到70年，对阮来讲是一个大日子。感谢这个上帝，伊互阮这几年每一位兄弟姊妹，互阮会当透过你的话来转化阮的生活，嘛透过你的话激励阮、鼓励阮兄弟姊妹。真毋茫真期待阮的教会会当亲像迄个你所赏赐互阮的理想目标，阮继续往前来跑走。来应跟上帝你的名，嘛感谢主，透过今仔日这段的故事，你帮助阮安怎样看待你赏赐互阮的产业，讲着信心甲阮三角比例，来帮助阮每一位兄弟姊妹会当清楚知影你今仔日对阮讲的话。感恩恳求奉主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咱今仔日用这个题目要得到上帝的产业头一点，你甲兄弟姊妹先分享的就是。咱会当看到这段的经文内面有讲到一个真重要，这真重要就是年老的约书亚其实甲安怎，甲伊还未完成的呼召，上帝予伊一个呼召，就是带领以色列百姓进入到伊
迦南地。进入迦南地了后，爱搁安怎？爱搁只甲迦南地当地的人伫遐安怎？伫遐相谈嘛吼，伫遐战争将迦南地所有的即个地拢总来得着。所以这是咱读到约书亚记，咱对第1章牧师为第1章一直讲到即马13章的时阵，故事已经进入迄个后半段啦，后面啦。咱知影以色列百姓因经历即个约书亚带领真侪无共款的即个征战，进入迄个应允的地真侪年啊。所以第13章开始，就互咱会当看到一个真惊吓的代志咱应该讲震惊啦吼，真震撼的一件代志。迄个代志就是约书亚安怎血受罪年老，哇！即句话，圣经第13节，约书亚记第13章第1节开始就安尼来讲，约书亚血受年老的时阵，耶和华对伊讲：你血受罪年老，应该厝的地，应该应该厝的地也有剩安怎真多。意思就是啥？意思就是伊还阁有真多的土地还未安怎，还未完成。想看卖，咱真系兄弟姊妹，即句话的震撼力有偌大？约书亚，咱也知影，约书亚一生伫尽忠服侍上帝，对摩西的即个斗相共的副手，一直到安怎征服迦南地的遮个过程。伊完成真侪的任务。第一场战争伫倒位？亚利哥第2场呢？爱城。第3场呢？侪有啥？基遍人有无？甲基遍人入约，阁有5王伫迄个过程中间，所以咱会当通知影，伊其实是征服真侪的地。任务应该是真艰苦，但是上帝佫讲安怎？伊竟然讲应该厝的地也有剩真侪，哇！这头大呢！亲爱的姊妹，10年前你几岁？咱问即事好啊，伊乐即事你10年前几岁？26岁。22歹势啦，甲你加几人岁？咱同少年的即事，伊乐即事10年前22年。最近毕业典礼真侪学校拢毕业典礼我伫我 FB 顶悬有放一首互15岁的花即个日本人唱伊即首诗即个歌啦歌曲我就咧看15岁写互15岁的花啦。亲爱的姊妹，15岁对你来讲有偌远？我家己想法，40年前我15岁，40年前我15岁。你看，耶和华对伊讲，对约书亚讲，你血受罪年老，应该厝的地也阁剩真多。所以这是上帝甲约书亚讲的，意思就是还有许多未得之地啦，未得到的遐个地应该厝的地就是未得之地，厝的也阁真多。哇，即句话其实真来兄弟姊妹，毋是干那对约书亚讲的。咱若咧灵修做信仰反省的时阵，就敢若亲像迄个镜共款，照出咱属灵生命的现状。你我咱的属灵的迄个生命的现状，咱是毋是嘛感受到年纪愈来愈严重，事奉不能年啊，不能10年啊，10年、20年、30年、40年，不能10年啊。有原了有真侪安怎该厝的地，还未厝着，还未摕着。亲爱兄弟姊妹，因有缘上帝，互咱有真侪的产业，是毋是也有剩真侪？意思就是还没有还没有得到嘛，还未得到。所以今仔日咱就要对这段经文来思考，咱要得到上帝，你我咱要得到上帝互你的产业嘛。来先甲咱兄弟姊妹来分享，透过这个解说这段经文。
第二点要甲遐姊妹分享就是上帝所赏赐的产业，但是需要咱得到，需要咱得到。对第一章开始啊，第一节哦，13章第一节开始，一直到第6节，其实上帝真清楚啊，说明一件代志，就是伊列出迄个还未得到的第1节到第6节的所在。上帝对约书亚讲：你年老啊，还佫有真多安怎该处的地还未摕到。哦，线接第2节开始。我安怎讲啊？真清楚，什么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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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地，有无？哦，咱还是出来甲这个，看一个哦，好伫遮，哦，第2节开始，哦，非利士人的全境，哦，甲基述人的全地，吼，过来第3节有无？伫遮的地，上帝画出来，哦，非利士人的地。哦，来哦，看一下哦，咱去看下非利第2节哦，非利士人全境，意思就是哦，搁第3节的所在，咱一人甲讲，这个民族后来诚做以色列长期的对敌哦，哦，非利士人，哦，基述人，哦，全地，哦，这个，哦，这个，咱拄则哦，伫遮看到，哦，譬如讲，大卫甲歌利亚，这个故事咱看，都是伫遮来发生的，哦，搁来第4节。哦，西顿人甲阿摩利人的地，这是较远的所在，上顶是啥？真远的、真强的对敌。哦，过来，这个第5节、第6节的所在，哦，第5节、第6节的所在，哦，黎巴嫩山地甲西顿人的境内，第5节、第6节，因有真悬的资源、真多的资源、真丰富的资源，但是阿未安怎？以色列百姓阿未安怎？还未突破，所以亲爱兄弟姊妹，上帝伫遮来帮助咱，互伊知影讲，迄个赏赐的产业，安怎需要咱继续不断努力打拼来安怎完成。所以上帝毋是凊彩讲的，讲迄个所在安尼尔，毋是讲迄个所在。伫迄第20到第6节，即个所在伊真清楚讲伫倒位，甲咱讲啊，甲遮个约书亚的遮兄弟姊妹以色列变成讲啊，意思就是啥？你还有很多事情没有完成，你阁有真多代志还未完成，所以上帝真清楚来指出讲，我互恁的产业是遮个所在，具体的地是倒位，迄个境界拢是写出来。所以，亲爱兄弟姊妹，这对咱来讲，咱的思考，咱伫人口的所在，咱思考。迄个产业，咱伫倒位，应该爱突破的伫倒位，所以有一寡属灵的原则，邀请咱兄弟姊妹做阵来思考。上帝对你的人生的产业的计划是真清楚的，是具体的，是真清楚的。我毋知影兄弟姊妹，咱清楚上帝对你我咱的产业。当然，咱知影人生毋是随波逐流啦，毋是，嘛毋是靠家己伫遐来规划。其实，咱清楚知影一件事，咱的人生是上帝亲自为你安怎，为你来设定的，为你来量身定做的。包括你的家庭，包括你的事业、你的学识、你的成长、你的影响力，做。所以，这个拢是咱的产业。但是这个产业袂安怎自动到你的手内面。上帝讲，我要伫以色列人的面前安怎赶因出去。你通照我所命令你的分这个地，互以色列人做业。意思是啥？这上帝想出好啊。我要安怎？我要将遮个人安怎？恁爱人赶出。照我的命令安怎吩咐遮个地，互啥以色列百姓做业。因为还未完成，但是上帝已经吩咐，已经命令好。亲爱的兄弟姊妹，这就是啥？属灵的原则第2点，这个产业是上帝所赏赐的，
南港基督长老教会，毋是干那几位拄啊开始，才会兄弟姊妹来组成的，是上帝已经有赏赐迄个地伫即个所在，迄个生命的据点就伫即个所在来开始，68年前开始。根据即个牧师去考察吼，咱的遮的教会的历史，68年前其实几月几号已经无法度找着啊。敢若等于咱的舞会三重埔教会去找，三重埔教会牧师嘛现因咧教会的历史，可能拢一直无去啊，咧较可惜即摆数位科技化，嘛讲咱会当继续来保持咱现主是有的遮历史，所以大家会知影讲，咱是伫咧即个8月份啊，大家知影是8月份，咱做释教的纪念的活动，一年，已经到即个咱今年68年，上帝赏赐的赐下的，但是嘛是安怎，咱得到的，上帝赏赐咱就得到，上帝赏赐咱就得到，所以咱得到的拢是啥？上帝赏赐的，安尼清楚无？咱得到的，你我得到的，咱有遮尔好的环境，咱有遮尔大的土地500平，是上帝所赏赐的。上帝赏赐的，咱得到。就敢若亲像一个囡仔继承父母的遗产，需要办理啥？爱办理嘛，继承、管理、使用，无就是安怎？敢若伫咧即个咱讲账面上的财产，无啥物款实质的利益。所以上帝的应允嘛是同款，咱需要大气，咱需要用信心来行动，需要甲上帝同工，安尼咱才会当得到。有了解无？亲爱兄弟姊妹，咱需要跟上，大起来，信心的行动。甲上帝同工，除了甲兄弟姊妹、甲咱人同工以外，搁较重要是甲上帝同工，安尼才会当真正得到迄个上帝所赏赐互咱的。咱来看安怎来应用，伫咧咱的生命内面，另外生命内面，阁有偌济所在是还未得到的，还未完成的，未得之地。约书亚记第13章，互咱不得不来反省一件代志，咱阁会当有啥物是上帝为咱备办的产业，即卖还未得到的。好，以下牧师列几点，互咱伫遮来反省，你我咱拢做面来反省。头一点，你的家庭是得到的产业吗？你的家庭，你的家庭，咱想看觅。思考者，真侪人服侍真侪年，但是家庭失落，迄个关系破裂。最近嘛有即个家庭来甲牧师分享，太多了，服侍太多了，服侍伤济啊，家事各方面服侍伤济啊，所以亲爱兄弟姊妹，你的家庭是毋是得到？即个产业嘛，服侍真侪年，家庭失落，关系破裂，所以其实真重要。家庭其实是上帝大心赏赐互咱的产业嘛，是毋是？所以咱甲咱的另外一半，也是咱的子女，也是讲亲人，无得甲咱还未经历迄个上帝的恩典，还未得到迄款的祝福。迄就是尚未得到的地，还未得到未得之地。所以，咱是毋是愿意搁一遍，互咱的家庭迄个信心，当然在即个精进的过程中间，咱爱安怎？咱爱回转转去甲上帝应允的迄个产业。第二，咱你的个人的恩赐是毋是发掘挖出来上帝来使用？上帝赏赐互咱每一个人有真特别的恩赐，对不对？你我咱拢有才干，但是有真侪人将伊藏起来，就敢咱亲像马太福音迄个家1000分藏起来的部分，这个还未互使用的恩赐，
就是安怎尚未开垦的地啦，吼，还未开垦的地，你会当讲道，你会当关怀，你会当教师，你会当管理，你会当创意，吼。所以，亲爱的弟兄们，上帝无望伊互你的恩赐成做浪费的产业，愿主来帮助咱。第三点，你的属灵甲这个形式甲性格的生活，是毋是得地为业？哦，是毋是？咱可能参加真侪聚会，真侪年啊，侍奉真侪年啊，但是由于伫某一个罪恶中间，迄个习惯的中间，迄个情绪的中间，迄个态度的中间，伫遐安怎顿说，一直说转不出来。我就是安尼，我看到即件代志，我就是要讲，我就是无法度用较温柔的来分享，我就是安尼，我就是安尼，我说我的个性就是安尼，我一定就是有话都爱讲出来。你是毋是会当换一个较无共款属灵的形式的迄个态度？我说我感觉安怎会较好，我说加油，有共款啦吼。所以即嘛是。包括咱是毋是会当伫咱的即个习惯啦、情绪啦、态度顶悬咧转说迄个过程我讲这就是老我啦，老我下款的惯势就敢若亲像英文内面的迄个春的对敌共款，春的对敌若无有赶出去，将来会变成做陷阱甲绊脚石。所以上帝的产业包括一个自由、性格、德性的生命，你愿意得到无？亲爱的兄弟姊妹，最后一个要甲兄弟姊妹分享，你的使命甲侍奉是毋是有固定？当约书亚年老的时阵，伊犹原咧听命令，伫遐安怎用分地对不对？伫遐咧分地，伊安怎伊无退休？上帝对伊讲，你即马爱分地，证明伊还阁有责任、有角色。真侪兄弟姊妹因为年纪，也是经历迄款过去的伤害，就放弃服侍。其实上帝伊话要透过你完成伊的计划啊！亲爱的兄弟姊妹，特别伫咱的教会，即马在起步的过程中间，更较需要做做兄弟姊妹。所以有时候我会看到一寡兄弟姊妹讲：哎呀，我已经。年纪遮大我也袂晓做啥物，也袂当做啥物。亲爱的姊妹，咱毋通安尼想。其实咱的使命甲侍奉，爱借着即个年纪愈来愈宽阔就对啊。所以服侍毋是年纪的问题，是顺服的问题。你愿意为主搁一遍踏出去一步？感谢主，咱的上义团契有落人即摆已经分组2组的小组中数小组 A、B 组，因继续要努力拍拼，那么有机会甲因鼓励者，关注侍奉的帮助。最后一点，甲兄弟姊妹来分享，上帝恩典就是伊甲咱三角地带，一直到成就迄个应允。所以，互人感动的是，咱透过这段经文，虽然看起来是咧画那个讲解，上帝讲你这还未完成的所在。但是，互咱感动的是，虽然约书亚年纪已经老啊，上帝犹原无放弃伊的计划。伊讲安怎？我要伫以色列人的面前赶因出去。第6节的所在，上帝毋是互约书亚靠家己完成，是伊亲自同在，亲自同工。所以，咱有一寡成就，咱毋通了种叫。这就是咱来到教会厉害的所在。毋通安尼想，这是上帝同工，上帝甲咱同在来完成。所以上帝毋是互约书亚家己来完成的，是伊亲自同在，亲自同工。所以咱的产业毋是靠咱的血力力量来得到的，咱爱知是靠上帝的信息甲上帝的同在。有一段经文记得真清楚，主耶稣伫约翰福音15章安尼讲：你为我就袂大概做啥物，
但是恁若时常伫我的内面，安怎就结果子，就结多果子。恁若时常伫我的内面，就结多果子。即下兄弟姊妹，上帝毋是看你的年纪、你的体力、过去的软正软弱，伊是看你今仔日是毋是愿意顺探伊的吩咐，行伊为你预办的产业。所以最后来讲，你要得到迄个产业无？亲爱的兄弟姊妹，今仔日你愿意回应即个问题？你要得到产业？无论你今仔日几岁，无论你目前伫倒位，即使你还搁在旷野，伊会遐咧东西徘徊，上帝呼召你进入迄个应允的地。即使你已经得到一部分的产业，上帝讲，还搁有真侪还未得到的地。即使你感觉也神也难，上帝讲，我要甲你做伙去，甲对敌赶出去。望在这三个问题，咱是毋是即摆搁在经历？我说咧，无会过程中间，时常甲这三个问题有真侪的冲突，有时会感受到讲。第一个，上帝呼召你进入迄个应允的地，我会担当，担当伫倒位？我会担当，因为太侪的意见，我要听倒一个，听上帝的，但是大家敢会听上帝？第二个，即使你已经得到迄个部分的产业，敢若亲像咱即摆共款哦，无拍病，顶悬3楼甲1楼。还阁有真侪还未得到，因为安怎？咱看到整个人口的所在，咱遮虽然算旧的社区，但是旧的社区有旧的社区，然后因无共款的方式。咱毋是伫遮度满足，上帝讲还阁有真侪还未得到的所在。最后一点，我时常感受到，最最重讲的是兄弟姊妹，甚至是我本身感觉真野神啊！上帝讲。我要甲你做伙去，甲对敌赶出去。这就是咱教会在转型的过程中间，时常嘛有做做兄弟姊妹，我看有做做同工嘛是共款，我敢若陀螺共款，伫转说、伫沟通、伫协调、伫真侪代志，感受到迄个野神啊！有诶甚至讲我爱做啊。咱叫袂记上帝讲，透过这段的经文，上帝甲咱讲，我要甲你做伙去，甲对敌赶出。宣教的过程中间，一定拄着真侪恶人当的事、困难的事，甚至是咧初信的兄弟姊妹，嘛是同款，嘛是相款。咱最近有一位姊妹吼，说咧将因兜新嫁倒啊，拢总摕掉啊。摕掉啊！伊真欢喜。伊讲，师傅前几工我心情拢足不出的，每一摆看到迄个倒啊，就平安安尼。迄工问真清楚，即个今日时势拢很好，是毋是确定啊？OK 会使做家庭礼拜，先去倒啊摕掉了后，无拍算，过2、3工伊敲电话来，讲师啊，我第二查某囝伊讲伊梦着因爸落雨淋雨啦，食一个便当安尼足可怜的啦。师啊，要安怎？我讲，咱来做礼拜，我带伊做祈祷。感谢主吼，伊的遮个3个囡仔，逐礼拜一个拢会陪伊来做礼拜。即个兄弟姊妹，咱的影响，咱爱发挥咱的影响力，将因一家全家拢安怎？得地为业，全家互因来信主。你若感受到野神，甲牧师共款，有时会感受到遐个野神，
上帝讲，我要甲你同在，甲对立赶出。愿主帮助咱每一位兄弟姊妹，透过这段的经文，约书亚记13章第1节到第7节，虽讲看起来拢是地名，但是上帝真清楚，甲以色列百姓讲，迄个还未得到的区域伫倒位，就甲咱亲像咱同款，拿口的所在。虽讲有20-30间的教会进入拿口的所在，咱毋是安怎，毋是逐间教会做家己的，有拄时会做一款联合区域性的，有拄时咱嘛是做伙来努力拍拼。特别咱的教会，更加特别伫转型的过程中间，咱更加需要做兄弟姊妹用上帝的听，咱彼此包容，彼此服侍，彼此伫遐对外对外。做伙来征战，好的征战，愿主赐福帮助你我，咱做阵来得到得地为业，迄个主所赏赐互咱的产业。请大家安排来祈祷。向阮的主，我感谢你的恩典，主啊！我承认伫我的生命内面，也阁有真多还未得到的所在。有得较是我厝内面的人，有得较是我的服侍。或者较是我的温顺，我的属灵成熟的程度。主啊，这个拢是你所赏赐的产业。我无要，只是知影讲因的存在，我要搭起，我要得到因。求你坚固我的信心，互我顺服你的呼召。一直到我完成你伫我心上顶缘的命令，主啊，帮助阮，毋通敢若知影迄是应允，其实迄是咧真实来得到的。我要得到迄个你所应允的所在，也就是伫人口的所在。我要透过做的兄弟姊妹同心合意来希望福音。帮助阮每一位兄弟姊妹有即款的看见，阮无分台语场、华语场，遮个兄弟姊妹咧组织，因为阮是一个人，阮是一体的。恳求圣神甲阮三角地地，继续帮助阮，开阔阮的眼光，来看上帝你所赏赐应允的地，直到见主的面。感恩恳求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这是咱来回应上帝的话，信息437首，信息437首，主我要有困难的事，请大家起立。
时间来放。我请交代苏联的大家。这是我的报告。东港书房的部分，本周甲后周就请大家家己来看。爱特别去强调的是，后周的东港爱2万心来准备这个比赛。聚会人数甲奉献数目嘛，请大家家己来看。本会消息，今仔日礼拜了后，下晡1点要召开小会。请相关的同工来2万心来参加。第2点是咱一个查经班的内容，这主要因为伊的时间是甲10点到11点，就是甲咱礼拜时间是同款的，所以伊主要是互华语堂的遮的会友来参加的。不过大家若有认捌认捌你的朋友，对这有兴趣，会当推荐伊来参加。后周顶悬的日期是后礼拜有一摆，这6月29，是甲雅虎他是有关的咱会当若有认捌，有对这有兴趣，会当推荐他来参加。第3点，台北中会伫7月19号，上午9点到12点要举行一个全社会团队韧性的讲座。地点伫邦甲9会4楼。费用甲时间则请大家来看，会当咱语音干事来登记。本会的协会定7月22号到26號要有一个評語營，那是要互对象是國小的這年齡層的囡仔。那你厝內有在讀國小的囡仔，會當帶伊來參加嘛是咱的語音教室來報名。第5點，台北中會定6月24號。早起10點，伫樹林教會召開第74屆第2次的議會。那本會是由牧師甲督牧師會去參加，請大家來台島。第6點，全教會的培靈會要伫8月17來舉行，8月17是連行禮拜。講員是葉啟祥牧師，請大家嘛是踴躍來參加。第7點，
中这回决议对9月份开始，咱的车道是袂当停车的。啊，这个调整是因为咱9月份有一个中会，啊，进前因真侪这个车在车道嘛，因不方便通行啊，所以咱会做这个调整，要互这中会当行的时阵会比较顺畅，啊，大家嘛体谅这个调整安尼。啊，第8点，请有订购每日读经释义的名册到办公室来领出，因为已经到安尼。今天咱有新的家人来到我们当中，请吴某出来介绍。好，今仔大家平安，我来介绍今仔日有两位吼兄弟姊妹来甲咱中间头一位是这个潘仁英吼，潘仁龙兄弟吼，伊是每月节的弟仔吼，来咱欢迎感谢吴老师兄来甲咱中间，好，请坐。真好。来，搁一位是对美国牧会转来吼，是台福教会的牧师夫妇林英杰牧师夫妇林龙吉牧师夫妇，已经伫头前，咱来欢迎已经搬转来台湾大，而且搬伫咱的拉口的所在伫文化3路2段伫迄个所在咱住伫附近的兄弟姊妹会当来探访牧师这边，感谢主。搁一遍拍拍欢迎今仔日来到咱中间的好，以上。关怀代祷，对出来调用的兄弟有卢景全、林德修、曾文德、杨玉珠、郑明霞、林李米珠、许建庭、段义武、马来金甲洪本展弟兄的母亲。然后以上是身体有欠安的兄弟，请大家做来替因代祷。第3点是教会一楼的礼拜堂佫继续在精修，请大家继续来继续来代祷嘛来支持这个咱教会做这个调整需要佫较侪奉献安尼。奉献的部分嘛，请大家家己来看，这个数目有没有问题？那有问题，那请大家简述来讲。本书的根据，伫约书亚记第13章第6节，咱做伙来读好无？徛去山顶拢总的变成。到你司机回买西归的进来，我要对以色列人的面前赶因出去，伊通照我所定你的分遐的地，互以色列人做地。上庭，请大家起立。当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咱每一位兄弟姊妹三甲弟弟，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后照，请大家后照刷，再起立，然后来行平安礼。